00后小夫妻在3线小城市经营一家110平快餐店的日常 vlog。咦，白揉你的脸了，你赶紧去吧。咦，别慌，这我得清醒。你清醒啥呀？你不去，我心乱如麻，麻得很。别麻了，你不去店弄不成事儿，赶紧吧。这家伙这2天不是心麻，而是手麻。之前晚上下班回来，好歹还能玩会手机。现在虽然也是在玩手机，但内容全都是关于工作。点手机点到手麻的状态，睁眼干闭眼还是干。我想着到时候提前给放假，1年到头都没休息过，确实想着去休息一段时间。不知道到时候给那家伙说他能同意不？得好好去想个借口。3下5除2给化完妆，这边来换件衣服。姐妹们，一想到马上要过年了，我就给自己安排了件16红颜色的冲锋衣，是不是显得特别有活力？这里面是抓绒内胆，像我们这里的温度也能扛住，贴身穿也舒服，保暖还不压身，而且还是3方面料，防水的，下小雪也不担心。很板正的版型，拉上拉链更利落了。之前没尝试过这个颜色，还别说，真的蛮显白。臭美完毕，小家伙催着我要赶紧出发了。昨天就跟他姑姑家的哥哥约好的，今要相约到店里一起玩耍。给小暖着急的都是小跑，一到地方2个人见上面，先互相交换一下带的礼物。吃饭没？吃了。吃了。走，进屋。话说还有没有朋友对这小家伙有印象的？这边一推开门走进来，就看见这个硕大的抽真空机，该准备的物件也都全部备齐了。今中午忙完，先把扣碗的预览图拍一下，这样更方便让朋友们都知道扣碗都包含哪些菜。刚把炝锅包菜从厨房里端出来，这边电话响了，电话那头是位朋友聊着想要订餐，询问着我这边的饭菜价位。我一一把价格报上之后，朋友问订的分量多，能不能给优惠，一份让给便宜2块。我说哥呀，真的是裹不住啊，一份还挣不到2块呢。可能我说起来大家听着怎么可能啊，一份饭挣不到2块钱。我也知道我们相比着人家快餐便宜的不算太便宜，但是我能够保证我的食材都是鲜货现买，确实利润很低。只要一提订餐，大家应该也都知道分量肯定都不会少。别的快餐店上的订餐价我确实上不了，要说我俩粥也好酱也罢，只想着守着自己的1亩3分地炒好自己的菜，价格战我们从始至终都不想去打。絮叨这话又说多了，专心带你们来抽小周正炒的这道土豆腊肉条吧。腊肉条提前进行一下腌制，而后油炸，炸至定型之后再放入热锅中，和咱金黄的土豆条进行煸炒，让土豆条和腊肉条在锅中翻炒的同时撒上孜然面，炒到锅中热气渲染其中。这边咱这外焦内糯的腊肉条就出锅了，感觉常规菜系吃够了的可以尝尝这种特色菜品。菜放好，立马端起盘子开始来给咱吃饭的顾客打餐了。一般周末的话，上人就特别的散漫。早上10点半左右开始不停来朋友吃饭，一直能持续到1点多。小周那家伙是不停在后面一锅锅的续菜，虽然人是上的不太急，但是菜后续不能炒的不急，因为餐室几个人售卖菜就那1个人炒，所以来的晚些菜就是会不太全了。我就说在这打个菜，小周和老爸2个人在一旁研究半天，原来是小碗菜的加热管又坏了，得亏有个备用